好，那我们就小心手，小心。喂，记得你们的竹子要洗哦，哈、哦，你们竹子要冲一下，竹子跟你的手要洗一下。那先看一下第一课，在学习。可以了。You finish.等一下我会告诉你怎么吃，其实它很简单，不用筷子，不用筷子，直接就可以。